千呼万唤改出来，我们终于要来拍后阳台改造影片了。这集的话应该会分个2、3天来拍，因为东西真的太多了，我其实真的头有点痛。我一看到阳台我就觉得好爆炸哦。那我今天先来跟大家讲一下这次改造的重点在哪里。天花板那个丑丑的铁皮，就是真的都生锈了什么的，我们会希望把它整个漆过，就让它比较漂亮。然后墙面的部分呢，该拆的东西拆一拆，就会有一些洞啊什么的，有没有？这些都是用钉的，都不好看。然后这些线啊也乱七八糟的，我觉得都是要把它拆掉，然后墙面呢重新刷过。这些杂物呢也需要收纳的一些空间。洗衣机呢我们会大换位置，这台旧的洗衣机本来要保留，但我妈说她很久了，也很想要换，所以还是会让她有2台洗衣机。好，只是旧的会把它丢掉，干衣机坏掉的也要搬走。然后这个就是一直要拿这个电钩啊，这样子有没有？一直上上下下，我觉得很不方便，很麻烦，它也很需要改。这次后阳台大改造，我非常的期待，因为我们这是一个3角形，然后是后面窄、前面宽的一个地形。那总共改造我们会分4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我们会把杂物的部分清出去，油漆重新粉刷，现在都粉刷成白色，就是空间会比较放大的感觉。今天要来做第2个阶段，就是安装新的晒衣杆，就是让我妈就是晒衣的时候会非常的方便。我们晒衣杆已经全部安装完毕了，接下来的阶段就是要安装洗衣机。经历了前面各种阶段，终于要来到我们改造收纳的时间了。好，来分享一下，就是我们今天有5箱，真的超多。你不要以为小小的后阳台而已，1箱、2箱、3箱、4箱，还有一个这个收纳架，然后5箱就是水槽，开始组装。Here with the squad, everybody tryna go, yeah, the party jumping off. Hey, we putting on a show, tryna catch a vibe. We do this every time, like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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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Feeling like I'm on the highway, cause everything been going my way. And now they looking at me sideways. I'm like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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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This is where I wanna be, na na na. Never ever gonna leave. 经过了5个小时的努力，我们还是有一些给息没有准备好。我们过几天会再来就是总结。我跟你讲，观众大概几秒后他们就看到了。对啊，他们就直接快转到后面。Have it all, it's just a state of mind. No matter what they say, you know you're always right. You got a heart of gold, the moon is on your side. No matter where you go, you're always in the light. Always in the light. Don't you know you're not alone? Won't you come into my life, into my life? 终于历经了非常多个
阶段，我们现在后阳台终于改造完了，先要来带大家开箱。那跟大家宣传一下，我们在后阳台大改造的时候买了非常多的收纳用品，还有一些工具。那大家如果想要知道说这些商品要去哪里买，请加入我们的社团，我全部的链接都会整理在那里，叫1620团团购，在资讯栏也有相关的链接，你可以点进去看。开箱，迫不及待了。讲一下一进门的规划。本来这边的位置啊，它是一个洗衣机，就是你一开门的时候就会有点定得，所以我们就把洗衣机先移走了。那这边本来也是放了很多杂乱的扫地用具，那我们这次选择洞洞板的方式来做收纳。那这个洞洞板是淘宝买的，那我是用白色的挂钩，就看起来是很整体、很漂亮的。你上面啊，扫地用具可以绑一个铁丝，你会比较轻松的挂在挂钩上面。这个洞洞板啊，其实你非常多地方可以买得到。那主要就是看你的尺寸，因为它这个是可以用粘的，你不一定要用钉墙，所以有很多方式可以做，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好，大家忽略一下这扇门。我们把这个洗衣机移走之后啊，因为我妈还是有水槽的需求，所以我这边就是帮她新买了一个水槽，颜色也比较搭配，因为它原本那个颜色太黄太旧了。那这个水槽也比较深，就是如果她到时候要泡衣服是比较方便的。那因为这边是一个斜角，就它不是一个很方正的格局，所以我尽量就是把它切齐，看起来视觉效果就不会那么斜了。然后这边上面做了一个顶天立地的伸缩架，那我是有稍微钉墙的，因为是需要放一些比较大桶的洗衣精，那所有的收纳就是往上堆，这样下面就不会太杂乱了。那它这个地方啊，我觉得很好的设计是，它这个上面是架子，一条一条的，但你如果没有这个板子，东西会掉进去嘛，所以它有附一个这个亚克力板。然后如果我妈有洗一些东西想要挂，它也可以挂在这个架子上面。我觉得是挺好用的。补充一下，就是它的这个高度是可以自己调整，你可以依照你的瓶子的位置、高度，然后来做伸缩，这个是我觉得很方便的。那下面的话，我们是做一样，我就是又钉了2块万用洞洞板，我觉得洞洞板真的超好用的。你这个配件啊，毛巾架，它是长这样子，然后你就可以自己挂上去，你想挂哪就挂哪。然后这个也是它的配件。淘宝有非常多的配件可以参考。我妈啊，还有一个需求问题，就是她每一瓶哦，我都不知道她的东西真的这么多，就是洗个衣服怎么那么多清洁剂，东西又太大瓶了，然后我就买这种分装瓶来给她装，所以我在这边呢就做了一个可以移动的架子，这个是在台湾买的，上面我都有依照尺寸去买相关的分装瓶，这个上面的字啊也是我们自己打的，就怕她说万一他要补充的时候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帮他做了这个字。我觉得啊，这个瓶子有没有？我是非常喜欢它的样子，因为我觉得很简洁，很日系感。可是它有个问题，就是它补充的时候，它没有给你一个透明的瓶身。对，所以你会看不到说，现在到底几ml啦，或是剩多少，你就要用手感的方式来感觉。所以你刚刚在装的时候，对我有时候就一直流出来啊。我如果太冲动，就一下倒太多，然后就会溢出来。表示妈妈在装的时候，她一定也会一直流出来。就是要小心一点这样。对，所以大家买这种瓶子要注意一下。要注意，像这个瓶子啊，我是帮我妈装洗衣粉，因为她还是有时候会用洗衣粉来洗东西。然后我是买这种伸缩口的，这样它就很方便了。因为它的洗衣粉很大罐，所以我还是有帮她就是放了一个，那它随时都可以换。我有再做一个贴纸给她，看她要贴什么。你可以装你想要装的东西，衣夹啊，或是小东西什么的，菜瓜布啊、清洁用品啊、小苏打粉啊都可以。好，洗衣机的位
位置啊，我们帮妈妈挪到整个后阳台的最里面，因为我觉得它是最不占空间的，然后中间就可以腾出非常多走道的位置，就是空间就会变宽敞。因为它有2台洗衣机的需求嘛，所以我们把旧的呢都丢掉了。然后因为旧的直立式那台太大台，所以原本它就是用滚筒的 LG， 所以下面呢我就帮它挑了mini wash， 就一样就是上下2台，就又可以叠在一起，我觉得是非常省空间。我们换了这个上下2台的洗衣机啊，我觉得有个超棒的好处，因为我妈她比较娇小，所以洗衣机往上了之后啊，她完全不用弯腰。大家看一下我现在的高度，你看我现在就可以直接这样拿东西，超级方便。下面的话就是 mini wash 本人，它非常方便的地方就是，因为我妈为什么要2台洗衣机，就是她有时候想要洗狗的东西。那妈，你想要改造什么？就因为我后面这台洗衣机就是专门在洗狗的东西嘛。你想要解决什么？就是这一块我能够晒衣服晒得上去，或是洗一些毛巾啊，还有内衣裤什么的，或是你有时候会有一些白色的衣服要洗，你都通通都可以放在下面，然后你就可以上下2台一起洗，而且它的容量。我觉得薄的衣服放个5、6件来说没有什么问题，因为它现在这样就已经1、2、3、4，还没满，还可以再放个2、3件这样。我们自己家可以算4台吧，就是上下2台全部都是 LG 的，我觉得 LG 真的很好用，就是上下洗很方便。大家如果有看过我们的前导影片，就会知道说我们本来这边就是超杂乱的。然后我妈还有一个需求，就是她有非常多的沙发垫子，还有我们家狗的一些毛巾，然后它全部都要做收纳。这真的是没有用，可是也想说可以放一些狗的那些被单呢，因为这边全部这一区都是狗的东西。然后我就通通也是一样把它堆叠在上面。可是因为碍于这个空间，就是洗衣机它的深度很深，然后在后面比较不好拿，所以一样展现了神奇的法宝，太好用了，因为它是实木的又好看。我选了这个收纳的箱子，它是有拉链的，然后它这边是透明的，所以我妈在找东西会比较好找。这样，它的侧面啊也是透明的，我觉得在找东西来讲的话，非常的实用。架子的话，这个后面它其实原本是一个放在洗衣机上面的架子，就是它其实可以往前放的，但因为我们不想要浪费了后面的空间，我们就把它往后推，这样这边看起来视觉效果也会比较大。原本我妈是用那种竹竿嘛，就很长很长那种竹竿，然后还要一个一个吐上去，这样子很烦啊，所以现在有个法宝，一键就搞定了。我们设定好就是这是这个高度是吗？高度，对。你这么矮还不会撞到？你如果人还要再更矮，你可以再设定更低的角度。那或是因为我现在设定是这样嘛，我也可以再让它往下，然后按暂停。对，或我要围一条都是可以的。非常的方便，然后它这边呢，就是它这个波浪的设计就是让防风用的。你的衣架挂上去，你风吹是不容易掉。然后像我妈现在披毛巾什么的，它就是直接这样披上去，非常的方便。那它这承重多少？35公斤2杆。2杆35。对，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想要装的话，因为我们装的这个是安耐晒的衣把，那这个衣架啊，晒衣架它是可以符合90%的空间跟环境，基本上大部分的人都可以装的，像采光罩啊，或是你铁皮呀，像我们这个就是铁皮。而且我们这个是3角形的。对，然后它还有一个很棒的地方，它的杆子也是可以伸缩的，你可以再拉长。所以它整个宽是我记得是4米左右吧，非常长哦，而且2杆。我只要按上去，它一样，我不需要等它，我就可以人就走开了。它有是设定有一个高度，就到那边就会停了。衣架呢收在墙面的地方，因为它这边刚好有一个柱子，它有个深度大概是10多公分。那我们把衣架藏在这边，就不会干扰动线，然后你也不会觉得很压迫。那我是买这种就是吊杆，可以挂4排，就有40个衣架。然后我就买了白色跟灰色。那
衣架你买统一一个 size， 同一个颜色，那你看起来就不会很凌乱，就会很整齐。洗衣机旁边啊，刚好有一个这个小空间，它这边其实也可以做衣架收纳，只是我今天忘记带来了。不然它其实是可以直接用磁吸在上面，然后衣架就这样挂上去，也不会妨碍到你的空间，很方便的，大家可以参考。因为衣架收纳其实有很多方式。我们现在开箱到一半左右，我想要先邀请我妈进场一下，然后有一些小机关呢，我还没介绍给大家，那我想要邀请她，然后跟大家一起分享。对，后面一点。嗨，大家好。因为有一些东西你已经用一阵子了嘛，对。然后我现在来跟你介绍一些小机关，就是今天改造完的。好，知道这是什么吗？不知道。你觉得是什么？水桶。对，你怎么知道？怎么那么厉害？因为那个看得到嘛，圆圆的嘛，一定是水桶嘛，对不对？而且它可以提哦，真的，它可以提。我那个旧的水桶本来不想舍得丢嘞，也不用丢啦，就是你可以叠起来，然后放。因为大家如果没有空间，就可以买这种伸缩的，然后可以提。就有时候你可能要插东西啊，可以提这种。对，这是伸缩的。然后现在这边都是已经挂好了，我现在随便拿一个哦，这个擦地条来，就是这瓶啊。对嘛，很清楚嘛。补充的话，你现在怎么补充？放在哪边？怎么放在哪边？就是比如说你要放在这边很小一个啊，我们就做了一个小机关，就是折叠桌这样子，然后妈妈就可以在这边补充东西，或是你要在这边折衣服。这个我觉得这个很方便。然后这边的话就是盆栽，我已经帮你养一阵子了。哦，真的。你放在这边要好好养。好。我帮他买多肉植物，然后这个啊。夹子，对，然后它这边都是同一个 size， 你也不用看，你就只要这样拿就好了。然后这边是你平常有一些大夹子，对，你就自己挑。然后这边就是放一些洗衣球，对，就是它就是放，就是你把它丢进去，它会加速它的滚动。对，然后还有一个小机关，就是我想要利用空间，就是墙壁跟墙壁之间大概也是10几公分，然后我就是装了一个杆子，还有抹布或是毛巾，就有时候你可能洗一洗，然后要披，你又不用降下来，就直接披在这。好。对。最近因为有一些东西已经使用一阵子了嘛，你觉得什么东西是你觉得好用？之前没有买，上下洗这种。对。你要留的东西就是这一台，这是我们专门在洗衣服的，洗脱烘的。对，洗脱风的。所以2台洗衣机都要保留住。都要保留住。然后我觉得它有这个很好，就是我可以洗的，白的衣服啦、袜子啦，真的就是说，很方便，就是说几件了，不用每次都要蹲好几件才可以放在这里面洗。因为它本来要累积多一点。对。现在有这一台嘛，假如说就少少的人就丢下去，就不用说一直要靠这一台。现在要示范就是他平常晒衣服的样子。这样下来的时候，对，像我大部分会这样子。像我这样子的话，我就很方便，也不用弯啦，因为大部分我都会放在那个上面啦。那有时候我会放这里，像我都会放。我会放这边，看你的顺手的姿势，对，看我顺手的姿势再决定。反正看能不能这个地方能不能，就是也需要收纳，就不会觉得很定的。不会，现在这样，我们2个人都可以这样走来走去。对啊。还没有一些收纳，还没有收纳的时候，就是这2台就让我很一开始连要扫地都不行。对，连过了就不行，还要再挤过来，还把东西踢过去，反正有洞就给它塞啦。现在多了很多空间，收衣服也很快。有了要断舍离啦，因为有些东西要淘汰，然后归纳这样子。我们后阳台大改造有成功吗？有，成功，真的棒。这次后阳台大改造，希望你们会喜欢。你以为改造系列没有了吗？我们下一次想要挑战婆婆的厨房，但是因为改造系列这个单元，它需要花非常多的时间，我们要沟通讨论，然后还要看说有什么需求，找东西，编列预算，还要花时间来改拍摄，时间花费非常的长。那因为我们只有2个人，加上又有很多待产的片要剪，大家如果真的很喜欢看这个系列，就帮我们订阅分享，这支影片冲破30万，我们就立刻改起来，表示你们真的很喜欢看这个单元，就可以鼓励我们。你知道我妈会不会每天这边点分享？因为真的改造一个地方不是很容易，我说真的，因为你要针对使用者去了解它，然后还要花心思找很多东西，有很多是尺寸规格的问题。对，我们人力有限，那就期待下次厨房大改造见喽，拜拜。